哎呀妈呀，换内裤去吧妈，妈咳嗽的那脸还火，你哎呀妈，你看看，哎呀妈呀，行了，我给你洗内裤，这，来，正常嘛，那会有女人咳嗽这哎露这裤裆里面正常，哎呀妈，你们有没有漏有没有尿呀？这还有1个月卸货了，这可咋办这呀？幸亏有这个内衣洗衣液了，哎，你每次给它挤上点啊，泡沫可丰富了，看没？哎，你直接给它这么一揉吧，一搓吧就行了。你看看这小泡泡是不是？而且洗完的味道还可香了，洗的可干净了。现在我们家绝佳老周内裤都是用它洗的，这就是咱们女人每个月的经期，哎，没有关系，你去给它就用咱们家这个内衣洗衣液，看没？它里边添加是代苯酶跟助洗剂，你瞧见没？这还没有上水呢，直接就给你瓦解了。哎，你再给它直接给它咔咔咔这么一洗，有点点不下来，哎呀，洗可干净了。哎呦，哎，怎么样？洗的干不干净？干净，哎呀，孕妇呀，还有那个老人、小孩内裤、内衣都能去洗，你就给它洗那贴身衣物，尤其别用那肥皂洗，那肥皂洗完硬撅撅，人家这个洗完以后裆部一点也不硬啊，软软的还香香的，而且还跟你那小揪揪啥给你洗的也特别干净。520毫升，到手9块9一瓶，19块9整整发这么3大瓶，而且每一个都是有独立的泵头，你不用再换了。全家老少内裤咱就用它洗，洗完以后真的是可干净可清爽。